你是微笑里的甜，还是眼泪里的咸？ Hello， 接下来我要做一个属于我自己的水獭，先来选颜色，红色吧，好不好？哇，太解啊！你是否能知道窗前的明月照，你独自一人远道，白月光是年少是大的笑。这真的是个凤凰，好看好看。嗯，送给妈妈。这是千千万万万万千千个日夜，是我对你说不尽的思念，存在才是一切美好。抖音